色衣服大哥，黑色衣服大哥。好，在左边第二排的红色衬衫这位。好，在左上方。中间，左边一点。好，最后右边二楼的这个中间那个。好，然后右上方苹果这边，还有一 T 这边，右上方的。好，正中间，正中间。好，最左边。来，左下角。左上角，谷歌，谷歌。好，这边。好，还有哪边没拍到的吗？左边，左边，再手下身体底下。OK 吗？都有了吗？好，来，右边。然后最后中间官方摄影这边，好，对吗？好，我们正式欢迎郭雪芙。大家对于One Boy有非常多的了解，没错，毕竟郭雪芙算是成功代言人，来好好跟我们介绍一下One Boy哪边厉害。厉害的地方是像它的外层的冲锋衣呢，它是有 SGS 国际认证的，那最主要的是它的保暖值达到了 1.49， 我今天才知道原来保暖值是可以被计算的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就是它是什么，有一种方式去计算它的那个保暖值，它只要值数越高的话代表越保暖。哦，好，所以 1.49 是很厉害的。嗯，对，然后像我们的内层是它的北极绒刷毛，是它增加它的温暖度之外，还有在肩背的舒适度，而且它里面的内侧是结合透气的网布哦，对，没错，就是又保暖然后又透气，就可以有特殊的织法增加你的空气的活性，是的，所以这也是包含我们身上穿的这些就是One Boy的全方位的冲锋衣。对，然后接下来呢，因为今天呢我们会在广告里面看到有非常多不同方式的穿搭，对不对？没错，因为它的款式非常的多变，然后还有很多颜色可以选择，所以它其实很百搭。因为其实以前大家对于保暖的印象可能就是真的只有保暖，就是会少了一点时尚感。对，好像少了一点穿搭，好像就是一样的。但是你看，其实它的细节做得很好，是它像这个绿色，它是有点麻绿色的，我觉得它就是做得非常有质感。所以它通常哪些穿法？它其实我们这个产品主打是一件第六件，它有三种穿法，因为它像里面有内层，它是可以拆的啊，你穿可以里面也单穿，对，外面也可以单穿，所以其实有时候可能天气比较凉，然后有点风，其实你可以单穿外面这件。就像我现在这样，里面那个内衣已经先拿掉了。啊，像如果你觉得很冷的时候的话，你可以两件一起穿，像内衣。就可以配在一起，然后像我自己的话，在家我会比较就是起床的时候会怕冷，我就可能单穿里面这一件，就是一起床叫胃寡吗？我会有胃寡，所以起床就先把那个先裹着，以免会着凉了。因为它其实这个毛你摸非常的舒服，所以我觉得有。对，它非常的舒服，所以我觉得我很喜欢那种在家里就那种穿那种毛毛舒服的窝在那里。因为它号称全方位冲锋衣，就代表，例如说你穿运动的时候也可以穿，是，或者你商务人士你要去谈事情的时候也可以穿，没有错，就是它是可以百搭款的，对不对？非常重要哦，非常重要。然后再来呢，其实今天呢跟大家宣布一个活动，就是呢等一下我们会有郭雪芙帮大家结账。然后前五名消费者可以获得我们一日店长的签名礼，是今天才有的哦。没错。啊，另外如果说结账满额的前20位可以获得跟郭雪芙合照的机会哦。是。所以大家如果说你们还没有买 One Boy 全方位冲锋衣的话，现在就可以到里面来挑选适合你的款式喽。感觉爆满，很急。你回去你就会发现你看过这个广告了，是的，因为这广告是太热播了，尤其是在我们根本没接到这个主持活动之前，我每天跟我同事就会在那边说骑车 One Boy， 我就讲 One Boy。就是这 slogan 真的很好记耶，太好记了。所以呢，今天我们就是要来邀请现场的粉丝一起重新一些不同的情境，好，包含因为郭雪芙本身算是时尚造型顾问，就是教我们怎么穿搭，然后呢如何搭配 One Boy。好，好，那我们第一个情境有一个小道具了，对不对？这是我们会用到的吗？这是机车穿搭。好，没事，我们就找到这机车。那安全好，搭肩，搭肩，搭肩。请问我们要去哪？对，我们要去 A9 B1 的那个 One Boy 柜位。Yes， 没错。今天是不是很冷呢？对啊，怎么办？我们有穿冲锋衣啊。哦，所以骑车 One Boy 是不是很 cute？ 自己讲说自己很 cute， 演到这段的感觉很爽哎。对啊，我觉得这样很好玩。好，那我们去合欢山干什么呢？看雪。好，那没外套怎么办呢？
超冷。好 ，slogan， 商雪，慢点，等雪来。好了，我们今天来商雪哦，等雪，商雪 ，One Boy。我觉得你们在整我，还可以吗？可以，有雪的感觉吗？但雪好浓哦。谢谢你，谢谢。我觉得好闹。好，让他们两个拍个照，这样。好。好，来，助理，让他们同事聊一下。好 ，OK 吗？好。等一下嘛。哦，他的朋友们一直没拍，等你一个哦。好，对不起。好，来看那个戴帽子的同学啊。一二三。OK。好，谢谢。好，有没有保暖？非常保暖。在家。One boy， 谢谢，感谢。有吗？好，再来二楼的，二楼大哥来了。是啊，什么时候换工作啊？自由时报，联合报了。啊，对不起，他长得太像异地人了。什么时候去联合报啊？好，再来换二楼的，来，红色的。啊，今天 ED 有来吗？好，看来没有。今天没有。好，那对不起了，我们。后面。好，二楼的牛仔衬衫这位。转一点过来。哦，你们想要下雪的感觉哦。对。好，再喷一次。好，毕竟下雪 ，one ball 嘛。对啊，再喷一次。你们拍得到吗？那我们左边右边各一罐，然后一起。对啊，再喷一次。可是这是有一个瞬间的，大家可能要补助一下喽。好，还有另外一罐。另外你帮他喷好，在那个纸上。还有另外一罐在哪里？好，这边。这样吗？你不要伸出去。哦，好。对，来，好，我们准备好了。三二一，下雪喽！哎呦，来，恭喜我们换眼神，中间，右边，左边，还有吗？还有吗？来，动机电哥，左边。哇！动机电哥快！左边。左上。你们真的有拍照了吧？没有。哎，右下角。好，来，还有吗？好，那我们可能在整理。